气的薄膜贴在玻璃遇上我，他秒变成高清透明的显示器。我不用通电，只需一台投影，用透明连接现实世界，打破界限，开启无限可能。无论是耗资巨大的裸眼 3D 大屏技术，在逛街的时候都见过类似的视频，成都太古里破墙而出的机器人，武汉汉江路走到断崖处咆哮的狮子，那你有没有想过他们是怎么做到的？